是的，你没有听错，只需要11个 AI 自动化就能够自动的管理运营2个七位数的公司。是的，这一周的 OpenAI 才发布了他们骇人惊闻的 AI 加自动化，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工具 Zapier 连接 ChatGPT 实现了终极 AI 加自动化。我们将在这期视频当中跟大家分享11个 ChatGPT 加上 Zapier 的自动化去管理2个七位数的公司。这可不是魔法，这是真实发生在我身上的事情，而且它不单单只是我，这是网络上的一个法律顾问，他用 AI 自动化成功运营了9位数的生意，而且你绝对想象不到，是用 AI 自动化运营公司，它的成本低到你怀疑人生，并且完成任务的效率越来越高，甚至超过了人力。那用 AI 自动化运营企业的成本是多少呢？哎，我们在核算成本之前，先快速拆解一下企业运营的这个重要的部分。首先，第一个，你需要去找到客户，也就是引流；第二个步骤，销售；第三，售后。所以，想要你的企业成功运行起来，少不了这3个部分。有这么多的环节，每个环节都有相应要去完成的任务。那如果我们把一个简单的单一任务，例如就从查看邮件，根据客户的咨询情况去自动去回复邮件这样的一个简单的任务来看，每个月想要维持一个公司正常的运行，获得更多的客户，你需要至少完成6000项小任务。那我们核算一下人力成本，就按1天8小时，一周工作5天来算，那一个企业需要招聘3个员工来完成这1个月的任务，那需要支付多少钱呢？就以加大最低的时薪来算，每个月要保持一个企业正常运行，需要支付人力成本8160加币，但是用 AI 加自动化运营，成本不到300美金。是的，现在全球经济都在下滑，你现在知道为什么失业率越来越高了吧？但是相反，作为一个创业者来说，这是多么美好的一件事情，用 AI 加自动化这种方式去运营一个企业，几乎可以让一个生意起死回生，也可以让一个正在萌芽想要发展的生意零成本起步。但是一个企业，一个 CEO 和创业者想要获得 AI 加自动化运营管理的能力，网络上已经开始有公司来帮助企业完成 AI 和自动化的转型。但是今天点击来看这个视频的朋友，我要免费的完整的分享给你，带你去看我们怎么用 AI 加自动化完成前端引流、终端销售、后端售后的整个自动化过程，不需任何编程经验，小白上手即可使用的自动化工具，以及我们在企业运行网络创业的过程当中的应用场景和我们自己的工作流程，或许能给你的企业 AI 转型，或者是你的新生意萌芽一个好的启发。第一个，自动化应用场景非常的广泛，无论是个人和企业都会用到，因为我们每天必须要处理的就是通讯。就拿我们来说，我们有2个生意，有50个以上的产品，其中大部分来咨询我们的有合作方，有企业投放广告的咨询，还有我们网络营销学院的付费学生，这3类不同的人群都有可能通过邮件找到我们。那如何在第一时间用我自己的语气去针对性的回复他们的邮件，就成为一个每日必做重复性的问题。那我们就有下面要给大家分享的 AI 加自动化流程，去帮大家解决这个重复性的劳动力。现在只需要一个步骤，给我们相应的邮件打上标签，然后就由 ChatGPT 负责写邮件，由 Zapier 负责发送邮件，一气呵成完成每日写邮件、自动发送邮件、回复邮件的所有事情。首先我们要介绍的这个自动化工具是无脑操作的工具，它叫 Zapier， 也是零编程即可使用。这个工具的最大优势除了操作上的便捷，它能够跟成千上万的 APP 操作工具应用连接在一起，所以才能够完成我们不同内容工具当中的协调和操作。而且它有一个特别便捷的功能，是我特别喜欢的，也会跟大家分享。我们就用它来帮我们制作自动发送邮件工作流程。第一步，打开谷歌，快速找到 Zapier 这个工具，点击进入。这里我们直接略过我们的操作面板，无脑式操作，我们点击 Create Zap， 就是一个自动的工作流程。
然后来到了它的自动化面板。注意，我们不需要知道怎么去创建自动工作流程，只需要在这里输入需求就可以了。用英文就是 when labeled email， 当给邮件一个标签，我们就需要 send prompt 给 ChatGPT， 给 ChatGPT 一个指令，让它去帮我回复邮件 respond email back， 就是我们想要做的事情。我们只需要点击 generate。OK， 现在 ChatGPT 已经帮我们做好了一个工作流程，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选择 try it， 直接点击，然后我们的工作流程就已经创建好了。我们这里只需要三步设置，第一步绑定发送邮件的账号，并且确认什么样的 label 触发什么样的邮件，然后再传输相应的指令给到 ChatGPT， 最后呢再通过 ChatGPT 里面的内容把我们的邮件回复给需要回复的人。当然在邮箱触发这一步，你可以选用 Gmail， 也可以用 Outlook、 Hotmail， 所有的邮箱只要能够在 Zapier 里面能找到接口的，你都可以使用作为第一步的触发条件。我们来设置第一步，你只需要点击第一步，然后这里就可以 choose account， 选择一个你绑定的邮箱账号，选择好以后，然后你可以找到你的邮箱，去添加一个标签作为触发，然后选择相应的触发标签。在 trigger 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可以选择 label， 这边做完以后我们点击 test trigger， 我们去测试触发，点击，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第一个步骤它已经打上了小勾，就说明我们已经做完了。那我们下面来设置下一个步骤，下面一个流程我们要做的是连接 ChatGPT， 右边会出现 account， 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去连接我们自己 OpenAI ChatGPT 的账户。第一次连接 Zapier 和 ChatGPT 会让你去填写一个 API key 和 Organization ID 组织代码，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找到你自己的 OpenID 里面的 API， 我们点到自己 OpenID 里面的 View API， 我们点击 Create New API， 输上这个 API 的用途，例如是 Zapier， 输好名称以后进行快速验证，然后这里就可以看到我们的一串密钥，我们需要复制它，点击 Done，回到刚刚 Zapier 的连接页面，复制 API key 以及组织代码 ID， 组织代码 ID 在我们 setting 下方，这里有 Organization ID， 我们复制，复制到连接页面，点击 Yes， Continue ChatGPT， 等待一会儿。这步做完以后我们直接点击 Continue， 下面我们快速配置一下给 ChatGPT 的指令，我们可以看到右边 User Message，在这里我们就可以输入我们的邮件内容和给 ChatGPT 的指令，注意两个部分。然后我们往下看，这里有 ChatGPT 的配置，我们可以在这里选择使用什么样的模型。然后我们看到这里有 Token Temperature， 我们在这里就不详细讲了，我们先用它默认值，后面可以进行微调。我们下面快速把我们写好的邮件模型放到给 ChatGPT 的指令当中。首先我们先在这里配置一下我们的邮件来自谁，那我们点击 From， 然后找到第一条New label email， 从客户给我们的邮件里面去找到发件人，点击进行匹配。我们可以让 ChatGPT 帮我们根据我们的邮件内容去写一个 subject， 也就是我们邮件主题。这步做完以后，我们点击下面提交进行 test trigger。我们这里可以看到我们的流程旁边已经打上了绿色的小勾勾，就说明我们这一步已经做完了。然后下面我们就要发送我们在 ChatGPT 里面创建好的回复，通过邮件再回复给我们的发件人。同样我们这里也可以连接我们的 Gmail 账号，你也可以在这里使用另外一个 Gmail 账号，那我们还是用相同的一个，点击 Continue， 这里要点击 To， 当我们点击的时候这里就有两行数据匹配，第一个我们可以看到数据匹配的名字是 New Label Email in Gmail， 就说明这是在我们第一个行为里面的工具。那第二个我们可以看到二，这是步骤二点 conversation in ChatGPT， 它们的名字和步骤都完全一样。我们点击这一个自动化的下拉框，这里面就能看到这个步骤工具里面我们所有收集到的数据。我们选择 from email， 我们的邮件需要有收件人，就一定要有寄件人，寄件人就是我们自己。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 body， 这就是我们的正文。那我们的正文我们要用到的是 ChatGPT 里面帮我们回复的文件，我们先把模板里面的文件去掉， ChatGPT 帮我们生成的数据就会在第二个流程当中，所以我们点击第二个找到 reply， 它可以看到这是 ChatGPT 帮我们生成的回复，
尊敬的学员，非常感谢你成为我们的付费学员，我已经收到你的来信。那如果这里学员有具体的问题，我也会在这里根据他提出的具体问题给他一定的回复。我们点击 continue， 点击 test step， 我们的流程就做好了。 OK， 看完了我们第一个工作流程，我们接下来就来看第二个工作流程，也非常的重要，可以是核心中的核心。想要成功的运营好一家企业，你必须要去学习和进步。而在这个信息高度发展膨胀的这个时代，每天扑面而来的 AI 工具的呢，这些视频啊、图片啊、博客啊，让人觉得极度的烦躁不安。那如何去在众多的信息当中先进行筛选，然后再从筛选中的信息当中选出对你来说真正能够帮助你的生意成长、帮助你销售产品的这些信息，我们再进行深究和加工。所以我们的学习里面就有了两个部分，第一部分我们需要筛选，第二部分我们需要深究。所以筛选的过程，我们可以在平时看电视、陪小朋友游泳，甚至等朋友喝咖啡的时候就能够快速进行。我们只需要快速的浏览标题和大致的内容，就初步知道这个信息是否对我们有用。我们这里用到的是Notion 学习管理的 database， 也就是数据库。由于它有网络上的插件，我们可以非常简单的一键把所有的内容保存在 Notion 的 database， 所以我们可以一键快速的把任意的内容保存到 Notion 的数据库当中。而从这里就触发了我们第一个自动化的流程。当我们过滤好的内容，通过 Zapier 可以连接 ChatGPT， 让 ChatGPT 把我们筛选出的内容先做一个总结，然后再通过 ChatGPT 帮我们去搜索到更多的内容，然后再把返回回来的信息再回到我们 Notion 的一个项目管理工具当中，也就是 To-Do List， 来提醒我们后期我们需要进行学习。而且我们还需要在这条信息当中加入我们之前整个信息的链接，这样可以方便我们后续如果想查找完整的信息，我们能找到出处。而当我们一键设置好以后，这个学习工作流程我们将终身受益。 OK， 千万不要在前面小试牛刀以后，相信大部分的朋友们，朋友们仔细看了前面的操作内容，都已经知道如何去使用 Zapier 这个自动的连接工具，帮我们去学习处理重复的内容。那如果要把 AI 和自动化工具放到我们企业的场景当中，就需要注入自己的工作流程。对于我们的生意运行来说，我们需要在前端去进行引流。这个部分的事情就好像一个企业里的营销部门，他负责要去找客户，也就是吸引注意力，让客户看到我们，就像你现在看到我一样。第二个部分就是终端转化，这个部分的工作流程就好像代表一个销售部门，他负责把带进店铺里的客户，让他由潜在客户变为付费客户。而在网络上的客户，我们需要把这部分的潜在客户通过我们的邮件系统，通过跟我们的自动对话，通过在我们网页上的表现，让它转化为付费客户。第三，我们需要通过这样自动化流程去帮我们去自动的处理相应的客户订单，处理客户问题、客户退款、售后以及维持跟客户之间的关系。而这个过程我们要配合 AI 和自动化，要做到个人品牌和企业自动化的第一步就是找到目标客户。你要通过去展示你自己、你的产品、你的内容去找到目标客户，这个时候你就需要做两件事情，而我们就要用 AI 加自动化帮我们自动去完成。第一件事情当然要去做内容了，内容是媒介，那有不同的媒介，有图片、视频、文字。第二件事情就是要让我们的潜在客户看到我们的图片、视频、文字，因为里面就有我们产品相关的信息。所以我们做的第一个自动化就是要让客户看到我们的产品图片信息，就像去发传单一样，我们要在各个地方去找到我们的客户，要用自动化像天女散花一样去帮我们到处发传单，让我们的客户看到我们的图片、产品和内容。营销自动化第一步，我们先把所有生成好的内容、文字、图片可以储存在一个表格当中，这个表格可以是谷歌表格，可以是 Notion。这个时候我们需要用 Zapier 连接媒体自动发送工具 Metrical， 通过 Metrical 把 Instagram、 Reel、 TikTok 等视频发送在视频网站，把贴文图片发送在图片网站，例如 Facebook、 Twitter 等。
而我们只需要在 Notion 里面通过一键点击准备好了这个按钮 Post it， 就会通过 Zapier 自动触发这个自动流程，帮我们把图片、视频、文字像天女散花一样自动的散发到全平台，让我们的目标客户看到我们，吸引他们的注意。这就是企业自动营销的第一步。二，个人品牌和企业的自动销售部门，当客户看到我们的传单以后，他下面要做的就是去到我们的线上店铺，这个时候我们的自动销售部门就要出现了，就像天女下凡一样。但是再美的仙女，你也需要遵循网络销售的原则，就是要在客户最需要的时候给他最想要的产品。例如小张在北京时间凌晨2点在网站上浏览的 A 产品，他想买但是没有买。例如李四在美国东部时间晚上8点去到了我们的网站上浏览了 B 产品，想买也没有买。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分别用自动化，像天女下凡一样，在小张北京时间凌晨2点和小李美国东部时间晚上8点分别给他们发送相应产品的折扣码，告诉他们心动不如行动。怎么做呢？神奇的事情通过 Zapier 自动化系统是这样完成的。首先我们先要理清所有的销售流程，我们需要通过收集各个渠道，通过各个传单来到我们网站上客户的信息，把它统一放在我们一个系统当中。这个系统可以是一个表格，例如谷歌表格，这个系统可以是 Notion 的一个 table， Notion 数据库。当然你也可以用更加专业的 CRM 客户管理系统，例如 ActiveCampaign 或者是 MailChimp， 但是它们原则上都是一个搜集各个平台客户的数据库。我们把它都放在这里储存好，然后下一步我们要做的就是根据客户的行为自动的给他们做销售。那下面我们要做的第一个类型的自动化，就是要把不同平台上的客户都放到我们的统一的客户管理工具 CRM 当中。我们这里就以这个专业的 CRM 工具，客户管理工具 ActiveCampaign 来举例。我们可以通过自动化，从各个渠道、各个平台、各个地方，通过各个传单收集到的所有的潜在客户的信息。有可能他是通过预约 Canny 过来的，有可能是填写了谷歌表格 Google Phone 过来的，也有可能是通过我们的 Instagram 跟我们沟通 DM 过来的，也有可能是通过 Facebook Messenger 跟我们沟通过来的，也可以在网络上网站上跟我们发送邮件。总之我们都要通过自动化1、2、3、4、5把所有的客户信息收集到 ActiveCampaign 名单当中。第二我们要做的事情是要用策略，我们首先要给客户打上标签，他们对什么样的产品感兴趣，我们就给他发送什么样的产品信息，告诉他们心动不如行动。那我们需要区别的是客户的行为，他是否已经购买了还是没有购买。所以第二步我们需要给客户打上相应的标签，兴趣标签和购买标签。例如这个自动化，当客户已经浏览了我们的某一个产品的销售页面，我们就给他打上这个产品的兴趣标签。当他已经完成购买，我们就给他打上这个产品已经购买的标签。那我们要做营销的时候，我们就需要做下面这一些的自动化。自动化销售三，我们要在这个自动化当中直接去去掉已经购买的客户，因为我们前面已经打上标签了，浏览了我们某一个产品的销售页面，我们给他触发自动化的销售折扣码，让他心动不如行动，并且在一系列的时间里面都让他感兴趣我们的产品去产生购买。这就是我们的自动化销售部门了。三，自动售后部门，一个好的生意一定要及时处理客服的问题，处理订单的问题，还能够去经营我们的付费社群、免费的社群。那我们用 AI 加自动化就能够帮我们去做到。首先我们第一条自动化帮我们去自动处理订单，我们可以用 Zapier 去连接我们的付费系统 Stripe， 当客户取消订单甚至要求退款的时候，我们就会根据客户已退款的情况查看他是否购买了我们的哪一个产品，
根据购买的产品给他取消相应的权限，并且打上购买标签。前面已经讲了，客户需要贴上标签，然后我们可以用 Zapier 去帮我们去经营付费社群。比如说我们用 Zapier 连接 Circle， 就是我们的学员区的社群，去帮我们去经营我们的付费社群。当他们发送了某个信息，记录了我们的某一个课程里面，我们就给他发送相应的信息。三，用 Zapier 加 Discord 去经营我们的免费社群，我们的 Discord 社群。当一个客户进来以后，我们给他自动的发送欢迎的信息，自动邀请的信息。当有客户在我们的 Discord 群里面发送了任意一条信息，我们也可以通过 Zapier 去自动回复。这样我们就有这11个自动化去管理我们自动化引流、自动化销售、自动化售后。亲爱的朋友们，我们已经看完了从引流到获客到转化到维护，用 AI 加自动化完成全过程的整个自动化流程。这个流程是可以不断的优化，变得越来越好，越来越智能，越来越适应你的生意的需求。同时随着 AI 工具不断的进步，你的 AI 机器人它的工作效率也在增加。我们前面所有用到的工具，我们现在把它们都来核算一下成本。首先 Zapier 如果一个月的任务在5000个左右，我们的每个月的成本是$200。我们再看一看专业版的 Pro 版的 OpenAI ChatGPT， 它每个月收20块钱加币。我们再看一看我们刚刚的客户管理工具 Active Campaign， 它每个月也在$20以下，并且你点击我们下方描述栏能够免费试用14天。还有我们用到的工具 Notion， 首先 Notion 的免费版已经够用了，如果你想使用专业版只需要$10。这一套自动化运营工具它们的成本足够低，并且能够让你有能力去 PK 千军万马的公司。所以你现在知道为什么全球所有的公司包括谷歌这样的大厂都在往 AI 和自动化转化，因为只有提高了效率，你才能够有更多的时间去做更有意义的事情。 OK， 亲爱的朋友们，我们的专业是做网络营销，能够帮助企业和个人通过 AI 和自动化广告快速获得客户，完成黑客级别的增长。如果你对如何去使用 AI 工具去进行专业的内容行销感兴趣，去点击下方的描述栏去查看我们全平台内容营销AI 文案系统。如果你想学习在网络上如何自动运营引流转化客户，请点击下方描述栏去查看我们自动引流转化大师学院班。最后，如果你想要通过自己的技能去打造一个在线课程赚钱，请点击我们下方描述栏去查看一下如何用我们的系统和 AI 在5天内快速打造可卖在线课程知识付费产品。点击下方描述栏就能看到所有的免费资源。就在这期视频发布的时候， OpenAI 有了核弹级别的升级，我们也在第一时间做出了专业的 GPTs。 注意，我们的 GPTs 不但能够使用全世界的语言跟全世界不同语种的朋友们对话，同时我们也添加了专业的模型以及大量的数据库。同时我们也是全网已经第一批测试出如何让 GPTs 连接 Zapier 实现 AI 加自动化的专业人士。这些内容我们都会在下期跟大家分享，请大家关注。同时我们的所有的内容系统课程将全部升级为自动化的版本，请大家第一时间点击下方描述栏去查看，不要错过任何的升级。2024年你还等什么呢？ OK， 亲爱的朋友们，如果今天的视频有帮助到大家，记得给刀姐点赞。如果你喜欢这类视频，或者是对我们的自动化流程 AI 工具有任何问题，请在下方留言，我们一定尽量在第一时间内回复大家，而且不是 AI 回复哦。 OK， 那我们下期见啦，拜拜。